颜色啊，黄绿一些啊，把它染匀啊，颜色不要太浓啊，也不是不要太多啊。这染这个地子啊，下边我们染叶子啊。下边我们准备几个颜色啊，深黄啊，或用雄精啊、土黄啊，这个呢是正黄啊，用这个石黄就可以啊。这个呢浅黄啊，浅黄实在不行呢，就加白粉啊，比较亮一点的黄啊。这个呢是偏一点绿啊，加点很淡的石绿在里边啊。我们大致上有这么几个颜色就可以啊。然后我们来接染啊。这个然后呢接这个淡黄啊，比较亮的黄颜色啊，这个方向呢就都是像这个叶子啊主心的方向，这个比较重的啊，比如找到它的中间的重的这个地方啊，放射状的啊画几条线，然后呢再用正黄啊比较中黄去接它。这个方向啊跟这叶筋方向是一致的啊。比如这个叶子啊，那么就可以啊，边是黄啊，不用这绿了啊。这个这是边缘是浅黄啊，那么挨着它的这个地方呢可以深啊，加这个重黄啊，像雄精土黄加上这个颜色啊。然后用中等的这个黄来接